一场华丽的交际舞会8月21日晚在深圳前海开发区举行。尽管老师悉心教导，但其实这里的大多数人都是菜鸟级的新手。实际上，这些年轻人是来自北京大学、中山大学、澳门大学等学校的40多名港澳台学子。他们刚刚结束了各自在深圳前海开发区数月的实习，导师们用一堂交际舞课作为给年轻学子们的实习结业礼物。从2个月前开始，前海港澳青年招聘计划暑期实习活动将这几十位港澳台学子带到了深圳前海开发区。学子们根据自身专业进入前海开发区的企业进行实习，走进了这个被誉为特区中的特区的开发区。很多青年都在这个期间完成了他们在深圳生活的初体验。台湾女孩黄丽玲只身一人来到大陆求学，第一次来到深圳的她就喜欢上了这座城市。深圳给我的感觉是一个很有活力的城市，那很新，然后但是它在新的同时又不会像会有什么我们觉得大都市的冷漠，其实这里的人都挺热情的。我觉得澳门青年蒋全明现在就读于北京大学，这是他第一次在内地实习。在网络公司工作了2个月之后，现在的他已经抛弃了以往的刻板印象。即我自己都其实好少在内地这边的公司去实习过或者是入过，其实可能我以前都有些黑板印象，即可能就觉得会即发展没那么好，但其实当我来到即腾讯啊，还有这一个一两个月都有在前海管理局的一个组织体系，都有去到不同的地方去参观，即我觉得令我大开眼界咯。即实习期间的深入体验和交流，让青年人们触碰到了深圳这座城市的发展脉搏，也亲身感受到了粤港澳大湾区与自己实实在在的联系。在2016年就来到深圳创业的岑明峰，受邀给学子们分享创业心得。作为土生土长的香港人，又作为年轻有为的新深圳人，这位北上创业的前辈向后辈们提出了自己的建议。好多嘅一啲管理方法同埋一啲企業嘅經營方法都係好前沿、好前端嘅。咁尤其是佢哋有咁好嘅起點，咁佢哋學習喺企業入邊最好嘅一啲內容啦，同埋佢哋一啲管理心得。咁樣亦都唔好話啊，成日都諗住自己係一個國際大都市出嚟嘅喎咁樣。咁其實應該係更加多嘅一個虛心咁去學習，因為畢竟係一個年輕人。現場還有來自澳門大學的吳奇蕊。原本当天只是陪同朋友来出席活动，并没有参加本次实习活动的他，现在已经开始后悔。其实挺后悔的，因为感觉在这里，我朋友，也实习了认识了很多优秀的人，然后学习到了很多，就希望下次可以参与这个计划。据统计，前海管理局目前累计收到港澳台青年简历超过1400份。推动759名港澳台青年来前海就业实习，其中已促成60名港澳青年入职前海企业。蒋全明说，现在他都会向自己澳门的朋友推荐内地，鼓励朋友们多来看看。未来他的职业选择也会将目光重点放在深圳。现在整个内地的发展，还有粤港大湾区真的非常之好，真的有机会一定要亲身来体验一下。即是会跟他说，就是其实我们以前很多时候想那些黑板象其实都是错，即是近几年发展得真的非常之快，都会想着在大湾区的城市发展，即是可能是深圳这边发展这样。会觉得就是我还年轻，然后我家里给我的支持也足够，所以我想就是在不同的城市去体验一下算是生活，然后看看能不能闯出自己的一片天地吧。